家瓷砖铺完一定要先停工，装修公司和工人着急，你不能急，最起码要停工1个礼拜，不要马上去验收。他们那么多着急让你赶紧去验收，是因为想要收中期款，或者是想结工费。我不知道你着急是因为刚铺完砖，水泥撒胶还没有完全干透，基本上不会产生空鼓。如果你想瓷砖空鼓没人管，那你就去验收。只有等水泥撒浆完全干透的时候，才能敲出来是不是有空鼓，还有空鼓的面积大不大。面积大必须换掉，没有商量的余地。第二，铺完砖后不要洒水，现在都是干铺，你洒水有个鸟用？都铺完了，你再洒水有什么意义呢？洒多了不是渗墙根就是渗楼下。真正洒水的时间是师傅贴砖的时候，给地面、厨房的墙面打湿就行。打死就行，重要的事情再强调一下。第三，不要急着去做美缝，装个修你急什么？你急个锤子呀！等水泥撒浆干透，尤其是未成年的水泥撒浆更难干，一定要等干透后再做。到时候你家墙面翻霉翻尖、美缝脱落，你别怪我没提醒你。第四，美缝做完以后一定要清理干净以后再去贴地膜，不然工人走来走去，咋子给你家的地砖刮花，你可别怪我。尤其是柔光砖和哑光砖更要保护好。第五，厨房未成年的墙面最好用水电标识贴把水电线管的位置给它贴上，后来装修完家电打孔的时候免得打到时候又很麻烦。今天说的全是要点，2024年了，不要再在装修中踩坑了。记不住的点赞收藏多看几遍。